叫声在哪里？哇，还有这个灯牌，好。刚才没有亮的。等一下记得亮整场。好，我想要先跟艾薇恭喜一件事情，你们知道艾薇有入围 Hito 流行音乐奖吗？好，现在可以知道了，因为她入围的是 Hito 最受欢迎女歌手奖。对，在25号。对，5月25在台北小巨蛋就会公布了，所以我们这边你们先用你们尖叫声来庆祝她得奖，好不好？得奖是这样吗？好，我们站到前面一点好了，就大家真的是非常的热情的。好，那因为我提前知道今天的歌单，但是呢，我觉得有一首我没有听到，实在是觉得非常的觉得可惜，所以想要邀请艾薇可以清唱一下。好。但是呢，因为清唱是有代价的，据我所知呢，艾薇喜欢吃甜食。对。所以呢，我准备了冰春乐要给他，等一下再帮你拿过去。好，我想要私心想要听一下那个七星舞仪。七星舞仪是好。今天真的这是临时加码的哦，所以要录赶快录哦。没关系，你可以。哦，真的吗？不然这样，因为是你给我的，我不知道。虽然痴心无名时，现在还没有名字，宁愿再一次让你放纵，让你挥霍，我不走。谢谢。好听吗？好，但是我不能再凹了，但是我还是有准备一个棒棒糖。还有，但我没有凹第二首啦。那就够了啦。对，不行，这是我的一个小小的诚意。好，谢谢。真没有不好意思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刚刚大家喊得非常大声，接下来这首歌曲呢，你们想要听什么？是这首吗？好像不够大声哎，要听《失踪前幸福》吗？那我先不给你们听，我们先来大合照好不好？好，我们先来跟艾薇一起大合照。好，那麻烦我们的摄影师，那我先帮你把这个引导出来。我们的画面。好，来哟，1、2、3，耶！好，再换一张。好，再换一个动作哦。来，1、2、3。好，近一点。好，谢谢大家，谢谢艾薇。那我先帮你们到后台去。好，那我们就欢迎尖叫声来欢迎艾薇带来。
纸飞机，谢谢我们等一下，还可能有啊，蛮多人在听。对，等一下，那什么？谁身在繁华却还寂寞？谁也向往天边的云朵？我的翅膀却被上了锁，让现实把理想踩着走。谁在人海里能最懂我？谁能为迷惘找到出口？我被困在小小的漩涡，心
人没有追踪的吧？谢谢艾薇。有人没有追踪艾薇的 IG 吗？